，nice，夭折，还有一个，怎么说？还3个，全部确定位置，堵门。nice，这什么意思啊？哥们儿，我感觉我还是不要留余地。我说实话，我为什么要拼呢？你让我拼我就拼，什么意思啊？你让我拼我就拼，我不给，我要吃鸡的，我不好意思。nice。